过年对于大部分人来说，都是个会莫名产生期待与兴奋感的节日，会想着不论旧的一年过得怎么样，都结束了，新的一年肯定会越来越好，希望能够越来越好。而这段假期的固定行程就是跟朋友聚会，跟家人去那些一去再去的地方。会无聊吗？其实也不会，因为随着年月流转，就也越来越能够体会到自己所拥有的这一些都不是理所当然的。去那些一去再去的行程，反而有一种建立起属于我们之间专属的传统这样的感觉。不过如果能够出台北，那就更好了，毕竟年节期间的台北宛如空城。离开台北后，高雄的天气好得不可思议，这么好的天气，骑脚踏车漫游就再适合不过了。不久就遇到庙会的队伍，丹丹汉堡依旧大排长龙，菜单看起来有点像是没那么贵的麦当劳，但是多了面类的选项。鲜脆鸡腿堡吃起来跟卡拉鸡腿堡很像，黄金鲜酥鸡觉得就像是咸酥鸡，不过对我来说有点干。冬天可以晒暖暖的太阳，真的好舒服哦。骑到莲池潭，意外发现麻吉兔在这。我对看起来圆圆软软的东西真的没有抵抗力。接着经过了清水宫，正巧碰到他们正在举办寻丁送福绕境。两侧还有小时候在奶奶家巷口会看到的歌仔戏和布袋戏。看到了左营孔庙的指示牌，所以决定也进去看一看。这种宫殿式的建筑，不管怎么看都很壮观。我们在哪里？左营孔庙。营孔庙。我们在左营孔庙。哦，左营孔庙。对，这个是大成殿。大成殿。对。这里很大。你知道为什么我知道那是大成殿吗？不知道。因为上面有写。有什么？有写。写？哦，对。继续绕着莲池潭，发现了一只应该是戴着官帽的巨大乌龟。查了一下，发现乌龟在庙宇中代表着很多正面的意义，例如吉祥、钱财、官职和避凶。过年就是要热闹。因为莲池潭周围有很多的庙，又逢年节期间，所以人真的超级多。大家都想要趁着新春的时候来庙里走一走，祈求新的一年一切顺利。不得不说，走到哪里都可以看到巨大的神像，应该算是这里的特色吧。刚好也看到旁边有看起来像是祈福的一种仪式。再往前走会看到春秋玉阁，有很特别的观音骑龙像。过年人潮真的好惊人。
终于到了莲池潭景区的最终站龙虎塔。从龙的嘴巴进去，然后再从老虎的嘴巴出来。从龙的嘴巴进去，右边是十殿阎王图，左边是小时候常看的24孝故事。再来就是老虎的内部，这里的人我就真的完全不认识。后来查了一下，是72贤士和36工匠，还是不认识啊。都不认识，你认识什么？不要再问我了。结束了这里的行程之后，就改搭火车，再转搭捷运。高雄现在的交通真的也很方便。到了美丽岛站，站内有光之穹顶，是意大利艺术家的作品，代表着宇宙的诞生、成长、荣耀与毁灭。站外的玻璃帷幕钢骨建筑是为了纪念美丽岛事件，是由日本建筑师高松伸所设计的，有着祈祷的意思。然后到乡民茶行买了杯招牌鲜奶茶，不过口味好像有点淡。今天的最后是到黑干温州馄饨大王，这时候大概已经晚上9点多了，人还是很多。这边有馄饨的各种吃法，炸馄饨汤面、炸馄饨干面、馄饨汤，其中我最喜欢他们的干面。吃得超饱后才想到住宿附近有六合夜市，不过这时候已经对任何食物都没有兴趣了，想说那就买个刮刮乐吧，结果600块直接丢水里。最后走之前吃了一碗红豆汤圆，满足的结束这一天。第二天一早到老姜红茶牛奶吃早餐，还是免不了排队。这次到高雄才发觉红茶店好多哦。我点了绿豆露，觉得很好喝。然后招牌火腿蛋吐司看起来真的是普通的火腿蛋吐司，不过吃了之后真的有被惊艳到，的确特别好吃。接下来换骑 GoShare 上寿山看猴子。这趟旅程真的用尽所有大众运输和共享交通工具，高铁、火车、U-Bike、捷运、GoShare。之前看新闻报道，寿山的猴子好像都有点可怕，所以我有点紧张。不过可能刚好去的时候游客没有很多，猴子们比较安分一点，很棒。小小只的有没有看到？啊，为什么他妈？旁边是他的妈妈。哎，是妈妈，可是这妈妈也太小只了吧？在往上走到忠烈祠的观景台之后，视野真的美到令人好感动，可以眺望一整个高雄港盐埕区85大楼，一艘一艘的船在眼前，有种超现实的感觉。看完猴子后，准备吃午餐，但是鸭肉蒸的这个排队人潮让我果断放弃，转向另外一间鸭肉本，虽然也是要排队，但长度还可以接受啦。饭后甜点到有人推荐我的九记食糖水，店里的人手好像只有2位，所以我等了1个小时才吃到。不过我还是觉得很好吃，我点的是芝麻杏仁糊。
最后一站风景区是西子湾，很多年以前有来看过夕阳，印象中非常漂亮。只是这次不晓得是不是没赶上日落时间，没有看到蛋黄没入海面的样子。旅行总是这样的，有时充满着惊喜，有时带点遗憾。这趟小旅行有几次短暂的对话，吃鸭肉本时一起并桌的以色列年轻背包客，希望从旅行中找到自己心之所向的居住地。还有在寿山看猴子时遇见了2个在台南努力工作，放假来高雄玩的越南人。我们会碰到不同的人，听见与自己不一样的故事。很多时候交谈过后挥挥手就再也不见了，但是我们都能从那些短暂的片刻得到一些什么。整趟旅程的最后一站来到了瑞丰夜市，这里的人潮也真的有够多，而且里面像迷宫一样。同时我也再次为我的荷包哭泣，章鱼烧现在一份竟然要90块。好了，这就是关于我春节期间的所有片段，也希望今年大家可以开开心心。